朋友们啊，我这个人呢最不愿意看直播，因为我感觉直播的很多的博主啊，没有什么内容啊，两个人 PK 除了骂人就是互怼互殴啊，我感觉没有什么意义。但是三尺青老师三尺青杂谈，他的直播间我几乎上两场啊，他一天两场直播啊，我都会去围观。因为三尺青老师他从来不讲是非，而且很多的一些粉丝啊，在他那里想得到一些，娱乐圈或者相声圈的一些内幕，其实这个很正常，因为我也喜欢听这个一些八卦的一些东西，这是人的猎奇的心理，啊，很正常。但是呢。三尺青老师，他每次讲到一些相声圈里面的事儿的时候啊，都是拿出事实依据，非常客观公正的把整个的事件的来龙去脉给大家解释、讲明白、说清楚。啊，我认为这才叫正本清源。关于粉丝朋友们所问到的、涉及到的一些。非常片面的一些东西，是非的一些东西，他从来不去讲，啊，他基本上他就，不再谈了。但是啊，就有很多的一些黑粉儿，就在公屏上听到他讲那些内容的时候啊，他就认输，开始大放厥词，用一些。很侮辱人的一些字眼儿，然后在评论区里面公屏上带节奏，要么就是，攻击三尺青老师，因为什么？因为他认为三尺青老师讲的不对，跟他所得到的信息是不对称的，所以说他就认为三尺青老师你在那儿说的不对，你那什么玩意儿？啊，然后就疯狂的在公屏上打出一些，负攻击性的这些那个词汇，啊，我看完了以后，我就想，如果是我的话啊，这个人我直接就踢走了，啊，要么就拉黑他。我感觉这种人他不听，他不想知道真正的事情的脉络，他只想听到。他所知道的那些东西，因为他那样会得到一个极大的心理满足，啊，原来我得到的信息是正确的，啊，骂谁骂他骂对了，啊，比如说啊，谈到相声圈的时候，你必须得夸郭德纲，你要说他郭德纲不好，你要说德云社的相声不好听，某某演员不好，那么就像说是掘了他的内心的那一根草一样，啊，他会非常非常的难受。如果你不表扬郭德纲，或者说你提到郭德纲，你不去表扬他，你就是在贬低这个郭德纲，啊！而且呢，你提到相声圈的时候，你要不骂姜昆两句，那么你就是主流派，啊！我就听着这个，我这个人呢，这个性格啊，其实挺急的。我看到这公屏上打出去一些字幕的时候，我感觉这种人太无知了。所以说，我呢，把我的标题，这个视频的内容的标题，我就写的是“无知小丑和带引号的狗”。那么是什么原因呢？我认为有很多人他们无知啊，这个是很可怕的。俗话说“无知者无畏”，什么叫无知呢？比如说啊，我举个例子，你告诉他骂人不对。打人犯法，他明知道这是一个正确的一个道理，三岁小孩他都知道这个道理，但是他就敢说什么，我就骂你了，我就骂了，你能把我怎么着啊？打人不对，你看我敢不敢打你？啊，他真就敢，如果说是在现场的话，他真就敢挥手打你一下。那么在这里，这是什么？这就是盲目无知。那么什么是小丑？其实，在公屏上啊，那在直播间里，
几百个人在那儿围观，看着他那种不堪的那种表演，而且很拙劣，用着那些字眼儿，只要是明白事理的人啊，不是挑是非，搁那挑唆人、挑动人情绪的、带节奏的这帮玩意儿，明眼人一看，他就是一个小丑在那儿表演着啊，让大家人其实大家伙都知道，可能。我们就是看一个热闹，就看看这个小丑，他还能耍出什么圈儿来？而且他呢还不自知，他认为啊，我的言论震惊四座啊，看没看着？骂的你这个博主你都不敢吱声了，对吧？我胜利了，其实他自己都不知道自己已经演员成了一个。很多公屏上都，我坐在屏幕前，在看他这种丑态百出的表演，他自己还在洋洋自得。你看我骂的他都不敢吱声了，哎，你反驳我呀，你骂我呀，对吧？那么在这里，三尺青老师就说，如果我骂你的话，我多看你一眼，那也拉低了我的身段。这种人我看都不看他一眼，直接就。哎，就该哪儿去哪儿去了，所以说三尺青老师，我非常非常的敬佩他。他在直播间里，包括他所发表的很多的一些作品、视频，包括文章，啊，我都拜读了。人家真的是从来不去讲，你怎么怎么样，然后他怎么怎么样。人家不去谈论这个是非，你问到我了，那么我知道这件事情是来龙去脉，我就从头到尾啊是怎么怎么样，然后有佐证，然后有人证，有旁证啊，给大家讲，你看是不是这么回事儿？啊，人家是还原，不是添油加醋啊，不是添枝加叶，然后去为了粉谁而去粉谁。所以说，这我是特别愿意那个，几乎上是天天进入到他的直播间里去听这个三尺青老师讲一些很有趣儿的啊，我们很鲜为人知的一些真正的一些内容啊。而且三尺青老师谈吐非常幽默，通晓古今，可以这样讲啊。而且他的诗词歌赋啊，张口就来。啊，脱口而出，才思那个聪明啊，非常非常优秀。那个东西不是我们普通人，就是我们懂一点什么样的这个几句成语也好，或者几句古诗词也好，啊，不是那个不是那种的卖弄，而是有很多的一种我们都没听过的一些这个文章和。真的，一些那个诗词，那应用起来真的是得心应手，啊，就是在他的嘴里讲出来，真是像行云流水一般，啊，很受欢迎，但是就是有那么几只苍蝇，那么什么叫狗呢？我们现在的年轻人，有的时候像那种比较讨好的说，哎呀，你太狗了，这是一种。昵称，还有一个什么？其实狗是我们人类最忠诚的动物之一，它非常忠诚。那么这狗啊，它也分这么几种：第一，好人养，啊，这是一条看家护院、保一方平安的一个我们的伙伴；恶人养，那就是恶犬、恶狗。有的时候我们在形容就是两个人打仗是吧？他来一个恶狗扑食，恶狗扑食是表现的一个什么动作？就说非常非常的凶狠。那么恶人养成的狗，那就是恶犬。有的时候我们形容一些以前的下人啊，什么叫下人呢？就是家丁啊养的那种鹰犬。啊，叫什么？叫恶奴啊，恶犬，恶犬什么？
恶人养出来的，它只听它的主人，啊，让你去咬谁，你就去咬谁。那么这种犬，啊，这种狗啊，是很可怕的。那么还有一种狗是什么呢？得了狂犬病的疯狗，我们普通人就管它叫疯狗。看着这种狗，我们就是必须得远远的看到，我们就赶紧跑啊！这种疯狗你不能搭理它，你必须得离它远点儿啊！就是我们自媒体上就分出两种，一种是恶犬，被人圈养、恶人圈养的这种家犬，这种恶犬长期被恶主人啊。道德非常低劣的那种恶人圈养着，长期给他讲谁谁谁不对，我告诉你们这个事儿是怎么回事，知道吗？他讲的是胡说八道。这种恶犬长期听他的主人在讲这事儿，啊，满耳朵、满脑子里面啊，全都是是非，他不懂得怎样去分辨。其实很简单，如何分辨你的主人讲的这些东西是一个是真是假，还是在挑唆，还是在挑拨离间？他为什么要这么做呢？因为这个恶人呢，他就要从中取利的，他是有利益存在的，所以说他必须要拿着放大镜去找别人的缺陷、缺点。哪怕是几句话，他拼凑起来，啊，能找到这句话的出处，但是他不去告诉你，他说这人家说这句话是因为什么事情说的这句话，然后他拼接起来，哎，就开始给你搬弄是非，然后就告诉这些恶犬，看没看着啊？他就是这种人。我是好人，看没看着？我告诉你们，这个道理是对的。所以说，碰着它，你就得给我去咬它，去撕咬它。那么慢慢的，这条狗啊，就变成了这种恶人的恶犬，鹰爪。那么那种疯狗啊，我们就不要讲了。疯狗就是逢人便咬，它没有主人。耳朵里、脑子里，他什么都不想，他只想自己舒服。我舒服了，我想咬谁我就咬谁。那么这种人，那就这种狗啊，就是必须得敬而远之了。但是恶犬它还有恢复狗原性的时候，所以说啊，当恶犬，一定要远离恶人，你才能变成一只好狗。慢慢的才能听懂人话，慢慢的才能转化成人类的好朋友。所以说，我在三尺青老师的这个直播间里看到公屏上，时常的进到直播间里面，第一句话，啊，就是你是干啥的？你这些事儿你怎么知道？你从哪儿听来的？你说的不对，那么这种人是不是跟我所讲的这种恶犬有异曲同工之妙？那么你想感化他，你想教化他，你想短时间内，你想让他能听懂人话，能听懂人语，很难。所以说，这种情况下，直接让他该哪儿去哪儿去，慢慢的让他在其他的区域内能够了解这个恶人的真面目以后，慢慢他才能转化回来。所以说，无知与小丑和这种恶犬呢，其实是挺可怜，也挺可悲的。那么，怎么样才能让他知晓什么是对，什么是错呢？这个呀，只能看他自己。如果他不想听正确的，你跟他说什么都没有用。那么这种人，
我们交朋友也好，啊，做事情也好，只能远离他，不然的话，他如果一旦恶性发起，他会咬你一口，他不管你说的是对还是错，因为你没有对他心思。即使你喂过他，这条狗它也不会听你的话。那么无知的人，真的很可怕。